我们都听过一句话叫“历史是胜利者书写的”，对吧？但今天啊，我们要聊的这个人，他可以说是用自己的尊严和血肉向这个说法发起了挑战。他为我们留下了一部无比伟大的历史记录。这个人就是司马迁，中国历史学的奠基人。在我们开始讲他的故事之前，大家可以先跟我一起想一个问题啊：历史到底值多少钱？它值得你付出名誉吗？自由呢？甚至是生命？对于司马迁来说，这个问题的答案是肯定的。好，我们就来认识一下这位被后人称作中国史学之父的司马迁。这么说吧，如果你知道西方的希洛德德被称作历史之父，那司马迁在中国史学界的地位就是这么重。那么司马迁到底是谁呢？他生活在2000多年前的汉代，在朝廷里担任一个叫太史令的官职。这个职位是他从父亲那里继承来的，工作内容可不简单，不光要记录国家大事、写历史，还要管天文历法。所以你看，这绝对不只是个抄抄写写的文员，他可是整个王朝记忆和智慧的守护者。但是驱使司马迁写下那部巨著的，其实不光是他的工作职责，这一切的源头是他对父亲的一个承诺，一个神圣的，可以说定义了他一辈子的承诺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司马迁的爸爸司马谈也是太史令，他心里有个特别宏伟的计划，要写出中国有史以来第一部完整的通史。而且在他看来，历史啊，绝不能只是简单的记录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更重要的是要去解释这些事儿背后的意义。可惜的是，他还没能完成这个心愿，就去世了。在临终前，司马谈抓着司马迁的手对他说：我们家世世代代都是太史令，现在你一定要把我的工作继续下去，完成这部史书就是你对我最大的孝顺。你想啊，这样一番嘱托就成了司马迁这辈子都必须扛在肩上的责任呢。可偏偏就在这个时候，命运给了他一个极其残酷的考验。他被逼到了一个悬崖边上，一边是荣誉，一边是责任，他必须做出一个比死还难受的选择。这件事儿就是历史上非常有名的李陵之祸。简单来说，当时有个叫李陵的将军，打仗打输了，投降了北方的匈奴。这一下朝廷里就炸了锅，所有人都骂他是叛徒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只有司马迁一个人站出来替他说话。他说李陵肯定是弹尽粮绝，没办法才投降的。在当时那个环境下，这个是整个朝廷里唯一一个不同的声音。之后的事情可以说是急转直下。公元前99年，李陵投降，皇帝也就是汉武帝和满朝文武都在谴责他。司马迁出来辩护了几句，结果汉武帝一听，觉得司马迁这话里话外像是在批评自己。这下可不得了，皇帝当场大怒，直接就判了司马迁死刑。好，现在司马迁就面临一个根本没法选的选择。在当时，死刑是可以花钱免掉的，但他家又没钱，所以摆在他面前的就两条路。第一，死。对于一个读书人来说，这算是保全了气节，是一种有尊严的死法。但问题是，他要是死了，他答应父亲的那本史书就永远也完不成了。那第二条路呢？接受宫刑，也就是我们知道的阉割。这在当时对于一个男人，尤其是一个士大夫来说，是终极的羞辱，简直比死还难受。可只有这样，他才能活下来，才能完成他父亲的遗愿。一边是尊严，一边是承诺，你说他该怎么选？最终，司马迁选择忍受屈辱，活下去。后来他在给朋友的一封信里说出了那句千古名言：人固有一死，或重于泰山，或轻于鸿毛。他其实是在说，死本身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为什么而死。为了完成那部伟大的史书，他宁愿背负起比泰山还要沉重的屈辱。正是在这样巨大的痛苦和羞辱中，司马迁完成了那部不朽的杰作《史记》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本书到底有多了不起。2500年，你没听错，这就是《史记》记录的时间长度。它从神话传说里的黄帝开始，
一直写到司马迁自己生活的汉武帝时代。你想想看，要把2500年的历史浓缩在一本书里，就是多惊人的一个工程啊！不过，《史记》的厉害之处还不只是它的时间跨度，更在于它的结构，可以说是一次革命。司马迁发明了一种全新的写法，叫纪传体。他把历史分成5个部分，本纪是写皇帝的，表呢是各种年表，把时间线给你捋清楚。书是专门讲各种制度，比如经济、礼仪、音乐这些。世家是讲各路诸侯王的故事。但最关键也是最了不起的是最后这个列传。在列传里，历史的主角不再只是帝王将相了，什么刺客、商人、游侠，甚至是滑稽搞笑的艺人，都可以在历史上拥有自己的名字。这在当时简直是想都不敢想的事儿。你看这张图就说得很明白了，在司马迁之前，历史书基本上就是流水账，记录的都是皇帝们今年干了啥，明年干了啥，视角非常单一。但是《史记》呢，它提供的是一个全景式的、立体的历史，它充满了各种各样的人的故事。所以说，最关键的一点是，司马迁把历史还给了人本身。那么，司马迁和他这部用尽一生心血和屈辱换来的《史记》，到底给我们后世留下了什么呢？这么说吧，他一个人就塑造了之后2000年中国人写历史的方式。没错，《史记》的这种纪传体写法，后来就成了官方历史的标准模板。从司马迁所在的汉朝开始，一直到中国最后一个封建王朝清朝，所有朝代修的官方正史基本上都是照着这个模式来的。你想想，这个传统延续了整整2000年。所以，我们来总结一下，为什么司马迁这么重要。首先，他开创了写通史的先河；更重要的是，他让历史不再是帝王将相的专利，让社会上各种各样的人都能在史书里留下自己的痕迹。而且，正是因为他自己遭受了巨大的不幸，才让他的笔下对权力和正义有着特别深刻的洞察。他证明了一件事：历史可以是一种非常强大的工具，一种能让后人去评判当权者的工具。讲到这的，我们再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问题。我们老是听人说历史是胜利者书写的，但是司马迁的故事好像告诉了我们另一种可能。或许历史真正属于的是那些不管面对多大的压力，不敢于拿起笔把它真实记录下来的人。你觉得呢？